宠物保健食品到底是不是吃心啊？我们家的猫吃一段时间都没感觉。可能短期内吃它不一定是有效，但是它长期使用下来，我们会希望增加它的生活品质，然后减少使用药物的机会。可以吃很多种吗？你就选它需要使用的保健食品，针对它的症状，针对它的年纪来使用，减少我们吃药的频率啊、剂量。这个东西对它来讲就是有帮助的，不要过量，因为你过量还是对身体会有它少量的负担在上面。这样没有症状也要吃吗？我们会希望还没有到太明显的症状，或者是非常严重的时候来使用这些保健食品。像什么样子的猫狗比较需要保健食品？第一个，你可以跟兽医师做讨论；第二个，你可以按照它的临床症状跟居家的环境来挑选最需要的保健食品是哪一类。如果长期吃的它都没有其他的临床症状，是一件蛮好的事情。一般你说年纪大了，它容易会这边痛那边痛，我怎么都没有这些症状，那我觉得就是好事情。我希望它的临床症状不要产生。所以我们吃了这些东西，如果你没有看到它特别的恶化，我觉得就是有帮助了。